你好犀利啊！嚇？你好犀利啊！唱得好喎！我好犀利啊！你都好叻噶！啊，多謝多謝多謝你嘅鼓勵啊！其实这首歌是不容易唱，但我结婚之后呢，我才会觉得哇，这个女人太厉害了，所以我们要学一下她的什么味道，什么感觉。我想有一首歌曲呢，大家都非常的熟悉，但是很可惜呢，我们这个乐队这个谱呢，没有完全的准备好。假如说放 CD 的话，感觉又不好，我就来清唱，好不好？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这个清唱呢，当然没有，如清唱就好像是炒菜啊，做菜没油没盐呢，一定是不好吃的。可是呢，这就是要真功夫了。那么有一点瑕疵呢，都可以听得出来。不过我还是为了表达我的这个感激之意呢，我知道各位朋友，你一定想要听这个歌的。什么歌？你说？玲珑花。你看吧，我就知道。OK， 那 OK， 那这个很抱歉是苹果花这首歌曲呢，因为谱没有准备完整，我就用清唱的好不好？这一辈子都还没有清唱过，刚刚上一场清唱，这场也来清唱了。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你我曾经在香港的时候，在台湾的时候，我们大家都聚在一起，你曾经告诉我要鼓励我，让我快乐，可是时光过得依然这样子的快，岁月又如此无情，你居然离开了我，来到了美国。你让我寻也无路，觅也无处，你就这样忍心地抛弃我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苹果花迎风又雨，月光照在我影，想起了你，
美了，太可爱了，哇！哎呦，好朋友，哇！谢谢谢谢，哎呦，哇！那个哇，简直是我，漂亮，但是哇，谢谢，哇！我这应该要秀大家了，这边是把我的照片，啊，这边是。这边是油，哇，这样油什么？哇，我一定要 keep 着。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哇，真的，我的歌迷真的让我很感动啊，所以我更加努力，一定要唱很好听的歌给你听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多地人啊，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我走过去都把头啊。Thank you. 怎么样？听到没啊 ？Kevin, do they want me to come more?Come back, okay? 那么。